锵锵三人行，今天这个就饶过奶茶妹吧。本来是准备谈奶茶妹，但是呢有大的这个惊变发生啊。哎，这可真是符合过去我学的一个新闻定义，就是说头条啊，第一叫世界是否安全，第二我和我的家人是否安全，第三除此之外还有什么有趣的事情。你看奶茶妹就属于有趣的事情，但是现在不有趣了，因为世界是否安全这个第一位的东西出现了，头条出现了，而且是在中国还不是头条，在中国我们的头条是固定的啊、巴黎，好家伙，这自由世界。哎，我认为这种情况，我听说还有火箭筒呢，说 AK-47、你北这中国至少不会拿到那允许你拿到北京来，是巴黎这个杂志正在开会，开编前会，你说你可以看看这个照片，你这是拿着 AK-47 啊，现在应该是，这是警察都已经投降了，受了伤在地上、然后那个歹徒过去又补两枪，这是怎么拍的呢？这是应该是监控录像的，监控，哎，像是监控，你再看下边，你看这个也是当时警察都来了，训练有素，训练有素啊、你再看这个是其中的两个疑凶，这是一个、现在是在逃吧，然后你再看，哎，这是这个巴黎街头，这个巴黎人呢、这个应该是现在还都在街头。你看这个是这个杂志啊，是个讽刺与幽默的那种画报，这是这个杂志就被打死的一个画家，他画的最后一幅这个漫画，这个漫画恰恰说的是什么？今年没有那个恐怖袭击。哦，你看，但是他是反讽的。因为这个讲今年没有恐怖袭击的这个人身上背的都是枪，他其实在警告，就是说你们自己麻木自己，说是没有恐怖袭击，其实你看这就是恐怖主义的分子的这个形象吧，还背着枪吧。多年前呢，看一部法国电影，那个电影也蛮有名，叫《十三区》那时候看还觉得，哎呀，你看西方资本主义国家为了让电影事业繁荣啊，把自己的这个把巴黎、把法国说的那么的恐怖。几个街区之间，尤其那种动荡的街区之间，那别说火箭炮，那原子弹它都有，是吧？而且还拍了一个系列，美国好莱坞还做了好莱坞的版本，都是一个故事，大概就是街区有多乱。我以前也听到过在法国定居的朋友说，有一些街区的确有时候会有一些乱，但那种乱是治安上的乱，它不是像我们这次看到的火箭炮都出现了，就仿佛感觉到电影里才会出现的这种画面，竟然在生活当中离我们这么的接近，而且是在巴黎。我不清楚它具体这个楼的具体的位置，但是我从它画的地图的角看哈，它出事的这个楼啊，就在拉丁区，就在巴黎圣母院对面的那个最好的地方。拉丁区啊，就是老索邦，就是13这个索邦大学的在的地方，巴黎最好的酒吧 ，disco。就像兰桂坊这样的那条街也在那里，一些老电影院，它离那个地方不远，是一个很好的区。三里屯国贸，对，是这么一个区。但是你知道，就是说我这个冒天下之大不韪啊，我提出一个问题来，咱们可以议议，就是说，你看啊，现在出了这个事儿，整个西方世界的人就都上街啊。我特别喜欢西方这个立国的这么一句话，就说人民有免于恐惧的自由，对吧？在各项自由权利当中，很重要的一项权利就是政府应该保障人民免于恐惧。可是啊，这个事儿翻回头来说，你有这个自由了，这个恐惧啊好像它就在旁边。我说这是什么意思啊？你看这个杂志啊，这个画报，它之前呢引起的这个穆斯林团体抗议啊不是一次两次了，这就一直啊，我对于这个美国的这种言论自由啊，我有这么一个看法。还不单是美国啊，在西方，你包括你看，我也是主持人，你知道，其实我现在觉得，我从年轻到现在，就是我越来越不会搞笑了，因为呢，你年龄越大，你越意识到什么呢？你比如要叫我自己，我认为我跟西方人差不多，什么玩笑我都能听，你什么幽默我都可以，对吧？我能理解你，我不会跟你较劲，但是呢。你做这行，你做媒体，你做时间越长，你也知道，有这个社会里有一部分人，他们是很严肃的人，他们不像你那么轻松，他们对他们所坚信的东西，你比如说，上帝对我来说像父亲一样。那么有的时候你说言论自由，你画个漫画，
他们以前画过一个穆罕默德光着个屁股，就是 OK。 那么也许对于西方的这个自由主义来说，哎，这不是一个讽刺与幽默，那么怎么不能开开玩笑吗？当然啊，不管他怎么开玩笑，咱们现在的这个普世或者说主流价值观就是说，你不能用恐怖手段来报复这种事儿，对吧？它不是一个量级的。可是翻回头来说，我又觉得你说，哎，你比如包括美国也净出这事儿，把这个耶稣啊拍到黄色录像里去了。那么你说这种东西，哎，这个东西是不是里边还有一个，就是说，西方人还有一个理论，就是说选择是自由的，对吧？你要对我开这个玩笑不满意，你可以不买我这个杂志，如果我强迫你看那不行，但是你是自己，你可以选择不看，就像我说你不喜欢窦文涛你别看锵锵三人行。可是我还是要说，在我多年的工作实践中，我觉得有一部分人不是这样，他比如说我信仰一个东西，你侮辱我信仰的这个东西，这不是我看不看那么简单，你也是公共媒体，你在散播这个东西的时候拿我的信仰开玩笑，我就不干。这不光是说媒体上啊，就这个反思到我们的现实生活当中，我都会经常意识到，哎，有时候两个人的关系会莫名的就很紧张，他不是媒体，是私对私啊，就是到底什么玩笑能开到什么程度，在私人生活当中有时候都那个度啊有点点的模糊。对，那现在媒体包括这个东方世界西方世界不同的这个国家不同的宗教，他们在一起到底哪些玩笑能开哪些不能开，这一次这个事件给我们一个警示，就有时候啊明明已经越界了，可是我们还没意识到，还有有时候明明这事儿没有多大问题，你把它想得太严重了。所以呢都导致了今天这个恐怖主义已经不仅仅是国家之间的一种争斗啊。你看我们说西方世界很多人用能源来分析美国，它的政治政派政党之间怎么，它是一种权力斗争，现在发现还不是，话语原来也会导致恐怖袭击，信仰宗教有时候竟然他们的斗争是这么的残酷。只有在老的几百年前，我们说这个中世纪那个时候啊，宗教上的冲突会导致这种血腥的这种杀戮啊，没想到到今天这么一个自由的社会，就像徐老师说，这个那个法国那么一个浪漫之都，那么一个豪华的地方，就像我们北京的三里屯和这个国贸 CBD 这地儿，竟然还会出现火箭炮啊，会出现，你看看那张照片多吓人，对，警察都快投降了，这还补两枪把你给弄死，而且这个恐怖袭击的这些人，据说非常珍惜子弹，不乱打。不像我们店里看他哒哒哒对天来几枪，他就是一枪两枪就一条命，节约子弹，说是很环保。你说这个就已经看出来，这是一帮训练有素的人精心设计的一次这么一个重大的武力事件。你有这么强的能力，你在别的行业随随便便做什么都能成的，你竟然用来捍卫一种话语权，捍卫一种拒绝被开玩笑的一种权利。那么可见这个世界的恐怖主义暴力它无处不在，哎，这绝对是恐怖袭击，这个是没跑的。这恐怖袭击的争议不大，嗯，但这次的事情呢，让西方人呢特别愤怒，比一般的恐怖袭击愤怒，因为他觉得恐怖袭击呢，正常的情况下是，他们觉得他们最愤怒的是大规模的杀平民，就是纽约撞大楼，他们觉得相对来说的恐怖袭击稍微有点道理的，就是袭击军舰。就是自杀式的，像也门那个撞军舰，那也叫恐怖袭击，但那是手段，但你是针对军事目标。那这次西方一下子全部出来表态，美国人全部出来表态，因为他打击的不，他一方面是手段是恐怖袭击，另外一方面他打击的目标是西方的一个核心价值，就是新闻自由、言论自由。所谓的西方的普世价值，现在来看来，关键点就是两点，一是选举制度。一人一票制，二是言论自由，这是他的这个你刚才引的这句话，人民要免于恐惧的自由，人民要有言论自由，这个是他们一起放在一起作为基本人权，而且甚至这俩是互为辅佐的啊。那么这是西方的概念，但是西方这个概念并不是不管他自己以为怎么样，并没有成为所谓的普世价值。我们刚才也讲，最近连续两件事情在不同的方向打击他，一件是从穆斯林，对，他认为我们的这个教主，我们的这个神是不可以被开玩笑的，
对，我这是他的普世价值，对不对？所以你可以不信穆罕默德，但是你不能污蔑他，这是他的恐，所以他们恐普世价值里面有冲突了。第二个就是美国那个电影讲金刺杀，就是 interview、那个电影呢，就是他这个虚构一个把那个北朝鲜的领袖放进去那个电影，结果呢，据说了涉嫌了，现在北朝鲜也不承认了，就是一个网络战争，也是一个网络上的一个进攻，美国也是觉得，那个电影公司就退，就把这个电影就撤下来，他怕了，政府呢就拼命跑出来说这不行，这是来干涉我们的这个，他们把这两件事情放在一起，意思就是说美西方人认为我们的新闻自由被你们所冲突了，被你们用这样的手段冲突了，但是我们站在这里，我们讲话看得很清楚，文道刚才讲得很清楚，这个普世价值互相之间有冲突，这个真是谁啊，那个亨廷顿啊什么的，对，就文明的冲突，文明的冲突，你这个站在咱们东方国家这儿很容易理解，你刺杀金正恩，是吧？对于美国人来说，这是这叫什么 entertainment 娱乐吗？这是电影吗？是瞎编的吗？我们看他们的电影啊，我们看他们的电影，我们常常有时候把白宫炸了。对，总统纸牌屋啊，一个坏人当了总统，那总统当总统之前还杀过人，你说这个电视剧里的就出现了。你就说，你看他这个，你就说这纸牌屋，你纸牌屋里你说几个就中国方向上的这个那不这个坏分子吧？啊，那我们都会认为是对中国不怀好意的啊。你那么你就好像是红二代什么什么的。而且这个这刺杀金正恩这电影，你就反而这个好多人去看，对，网上就有那个票房倒提高了，烂的一塌糊涂。就是我看的网友说，所以真看了，就是说实际是很烂的一电影。但是呢，就是弄这个事儿。而且哎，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所以我就一直啊对这个西方的这个言论自由哈、啊、就老实讲一直很矛盾的态度，一方面又是先向往之，觉得那可真好哈、啊、在没有遮拦的天空下，对吧，这人的自由。可是另一方面你知道，哎，你比如说我们主持人，我不知道外国的主持人，但是我知道中国的主持人，我们头脑中一个铁律，就当年这不多少主持人在这事儿上栽过呀，不能拿宗教开玩笑，不，绝不能拿宗教开玩笑，对吧？可是你看美国的，他有些那包括三级杂志，有些三级杂志拿这个把这圣母弄成一个很淫娃、哎，你说他也有那个很虔诚的教徒，不光是主持人。那个时候我记得我零几年开始演情景喜剧的时候，2002年。那个时候普通的都市题材的情景喜剧，其中大概开了一句什么玩笑，吃猪肉啊还是什么猪的问题，马上后来我们就开会讨论说这个段不能演也不能播，我说这是出现什么问题了，没说脏话，说猪的玩笑不能开，万一穆斯林知道怎么办，哦我们懂了，就这么敏感。那你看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其实西方人呢，尤其是我感觉到就是我们见到的那些比较阳光的一些年轻的人，爱开玩笑，很幽默，包括老一代老派的，就是英国人，我记得我第一次出国到一个学校里去报道，那大滴溜着箱子满头大汗，然后穿越了几个花园，啪到这报名处的时候，那个老头很认真地看着我，之后哦，中国来的，是你的名字，但对不起于先生，你来晚了2个小时，按照我们的规定你现在就没有资格入学了。然后我说啊，什么事儿？他等了5秒钟，哈哈大笑，British joke，British joke。是是是。而我在想，这是外国人和中国人的这个区别在这儿。而我们中国人呢，有时候你看在那个电影里，你看但凡好莱坞电影出现一些中国人，他要么就很怪，要么有时候很严肃。你很少看一个说阳光灿烂、说笑话比说的美国人还说的好的这个东方人的面孔，他不大会有这种样子的人。但是你看这次这个事件。就是他们赖以生存的，或者平时很正常的一个这么放松的开玩笑的一种生活习惯，或者他们的媒体他们的报道，包括你看那个漫画，其实我看是比较俏皮的啊、哦，但牵扯到了这样的一个宗教的问题，或者是牵扯到了这个敏感的话题之后，我们竟然
看到了一个恐怖主义的结局。也就是说，有时候放松，有时候幽默，有时候文化的差异会带来巨大的伤害，带来杀戮。对，不同的原则，不同的道理，他们呢是把宪法这个东西放在最高的。色情片上来先放一个美国国旗，然后就讲这个言论自由的那个条款。对，你后面你什么什么不道德啦，你是个宗教上的什么什么，他们都认为那个是最高的，就是那个言论自由跟这个人的平。但是在别的国家，有的国家不是这样。对，所以这个根本性的冲突啊，我觉得去一次中东啊就会有非常深的体会。我有一次这个到中东去，你到英国去哈，你就会发现你现在坐在咖啡馆里的这些英国人啊，跟100多年前的英国人啊，他们在服装上差别不大。当然年轻人牛仔裤什么一边，但是要是他们像穿这些西装的话，你这个衣服就是100年前人家英国人穿的这个衣服，哎，没变化。我们这个100年的变化巨大。嗯，100年前这个鸦片呢、啊，这个喝茶的茶馆中装的衣服，但是我们变的呢，是我们自己觉得我们在变好。整个亚洲啊，是在朝着欧洲、美国的这个方向在走。嗯，换句话说，世界是被欧美主导，嗯，亚洲在后面跟随。但是你一到中东，你就发现，那里世界上有这么一些人，他们也在被你们改变。可是他们非常愤怒，他不愿意被改变。我记得我在尼罗河上坐这个船，下船船的舱口就有士兵拿着枪在那里守卫。我们说我们下去走几步，他说你们要小心。你一下去就发现当地的人呢，真的以一个仇恨的眼光在看着尼罗河上的游艇上穿着比基尼的这些外国人。你这些人为了国家发展旅游业在里面，在他们看来这就是对他们的文化的一种侵犯。你们穿着这么少的衣服在这个尼罗河上这么游船这么开来开去，偶然坐他们的车，他们这些打工的那个中东的人啊，就跟我们在讲，他说这是我们的土地，我们多少年是怎么样，你们这些外国人什么什么什么。后来我觉得他历史知识不够了，我就是说这个你们是公元7世纪才来的啦，再早之前这些埃及人啦不是你们的啦，古埃及人。他那个不知道，但是他有一种愤怒，就是说就是对西方文化，西方他觉得我们也被改变了，你看你们这些游艇在这里放，你们的文化侵犯到我们。但是他们是愤怒，这个愤怒在亚洲人身上看不到，在日本人、中国人以前中国一样。你就是清朝的时候啊，那个康熙、乾隆年间来一些外国传道士什么的，跟他讲西方文化，人理都不理，他排外，他看到你们外国人，觉得你们这个来自于蛮荒之地啊，什么英国女王的信，我们不要。记得那个时候，这个英国的使者来见中国的皇帝，拒绝双膝下跪，扑在地上，就单膝都觉得受了侮辱，说我们见女王，我们都不用这么跪的。哎，说这个中国人说呢，你们这帮就是也有一点这个瞧不起人家的意思，也排外。对，但是就在那个在这100年后，就是在那个时候以来的这100年，嗯，基本上就走西方。所以西方人现在咱们是给打的单膝下跪呢。对，单膝下跪。但是时间一改变，你看啊，按理说当年中国人是西方，全世界跟我们。说中国的清朝那一样，也梳着那个辫子，提着个鸟笼，穿着旗袍，那是觉得我们是普世价值，普世价值。哎，我们是普世。等到由于他经受了那么多年的苦难、痛苦，尤其是战争赔款，中国人活生生可以打的这个。对，徐老师研究这个文学也都知道，在文学史上就有这么一段时期，就是中国文人们都已经开始说，我们的文化都不用去提倡了。全盘否定自己，要汉字要废除，要学西方文化，那个白话文啊，那个就我们那个时候不是五四之后有那个叫什么白话文运动是吧？不叫白话，那个时候叫什么？就白话文，白话文运动，就古文都不要了，专门的去学外语，就学现在的白话文，写新诗。嗯，那这就有点走过了，就我们的文化也没有那么差，但是可见文化是有更替的，它往往是强者恒强。它会有一个历史时代的转变。那我们以古代也一样，那时候不是胡服骑射呀，赵武灵王是不是，你拿什么东西对我好我用什么。哎，你说这个还真是。你记得法国也曾经闹过一个事件，就关于这个穆斯林的女孩戴头巾的问题。嗯嗯，你记得吗？就是说
是准许他戴头巾还是不让他戴头巾，在法国都发生过一次特别激烈的这个争论。嗯，就是你说你在这么一个很小的一个事情上，在中国现在也有这样的事情啊，好像是。对，就是到底在公共场合能不能全部蒙面。嗯，对对，有的国家好像说不允许这样。那不是，他允许和不允许的理由你记得吗？那允许就是尊重宗教自由，对，不允许是为了公众安全，对，哦，因为你蒙面以后，第一你助长了这样一个这么一个文化势力，同时呢你监控录像什么都不管用了，对，你调查不了这人了，你从维持公共安全的角度来讲，你满街蒙面的，我到时候怎么办呢？对，但是我要是穆斯林的话，你为了公共安全，那你就剥夺了我的权利啊，剥夺了我的自由啊，所以这是活生生我们面对的问题啊，对。假如你是领导的话，你怎么处理你这一个镇，你这一个县？而且这个你看，他永远就有一个这个大多数跟极少数之间的矛盾。嗯，你比如说，就连穆斯林，就咱们就是说，我觉得现在有个价值叫政治正确，嗯，还有个价值好像叫宗教正确。嗯，你看这个很多穆斯林，他也是讲啊，说我们穆斯林这个什么暴恐啊，这些这都是对伊斯兰教的误解。嗯，那么真主是主张和平的，对爱的，从本意上是这样。嗯，对，他也是这么说，他也是这么说。但是为什么，甚至来说西方的很多幽默，为什么就拿这个来开玩笑呢？就是我们刚才讲的，西方人认为我们这个开玩笑，这是我们的一个神圣的权利。以他的一个文化标准来说，是言论自由。就像你刚才讲过的，你可以不看，但是我是画给我们法国的人看的，我们要捍卫这个权利。你想，为了这个画漫画，法国警方多少时间一直保护他，就这次被杀掉这些人，对，但已经都知道了。那要在中国的话，我们肯定说，哎，打个招呼，你别画了。你就少制造矛盾了。而且比方说你画的这个东西，我们某个省某个自治区的人对你有意见，你就别画了好不好？他不是画这个权利是神圣的，而且不能侵犯的，就这样。这也是他们的信仰。而且你说的对。而且你知道，你看就是这个刺杀金正恩这个电影，你也看到，就说要不说就是文化之战，对，就是好莱坞拍了这么一个电影，本来是无意的，对。但是美国政府为了保卫他拍可以刺杀别国总统的电影，对，可能就要跟朝鲜进行网络战，对，就是网络就还要中国配合啊，而且还表面还不能说我们政府没参与这个事儿，但是两边的这个网站都受到攻击，是，你说这东西，这美国总统跑出来说你们不应该撤这个电影，就对，那甚至说好莱坞说我要再拍一续集呢，这没完没了，这就是他刚才讲的，对，要保卫他这个权利，因为这个权利是他的信仰。而那些刺杀的人，这次火箭筒的人，他也是为了他的信仰，他说为先知复仇，哎，这就文明的冲突，咱们较劲儿了。但咱们先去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就是有没有普世价值观或者普世规则，我有个印象，就我听一老和尚讲过，我都不知道他们宗教界开这个会，就说他们全世界各个宗教所有的这个文化啊，开过一个会，说咱们一定要商量出一个啊，咱们都能接受的共同的准则。说这老和尚讲啊，说最后呢是中国的孔子说的一句话，叫己所不欲，勿施于人，对吧？就是你不喜欢的，你也不要加给别人。可是我觉得这句话也解决不了太大问题，因为有的时候啊，就是说你所不喜欢的个，我要是从了你啊，我这儿就觉得我没法过了。不是，那你按这句孔子的话，法国人就说，话讽刺我法国人呐、啊，或者讽刺任何人，我都可以接受。对，我还讽刺我总统。对，所以这不是己所不，这是己所欲。对，我给施于人。对，所以他这个他所不欲的是火箭筒，这个是不欲，对不对、啊？其实这话应该修改。所以我们儒家对应该把它倒过来，正面讲，不要从负面来讲，要正面来讲啊。己所欲，施于人，那就行了。对啊，正说那也不行啊。你己所欲，那法国人那个还我要 AV 还嫖娼的法国人，你也施给穆斯林吗？对，那怎么能行？像日本人把苍井空施给我们，对不对？对对对，这都不行。
就这个目前这个世界都不像我们小时候在幼儿园，两个小朋友吵起来了，老师排一排啊，互相让一让，你说对不起，你说对不起，哥哥你好，对不起，这俩事就没了。现在这个成人的社会，多元化的社会，矛盾是不可避免的，怕就怕较劲儿和较真儿，因为他有一种冲突在里面了，我给你卯上了，我绝不退让，我这事儿一退让，我面子上过不去，我比其他事儿就更难做。以前文化上讲究话语权，是吧？我们为什么要写字啊？出书，你一出来你就已经有话语权了。生活当中也是一样，你村子里面、农民家里两亩地放在一起，你看都有矛盾，就争那口井是属于谁家的，那棵树是谁家的，就只要是正常人，他都会有矛盾。嗯，那现代社会的文明的矛盾、信仰的矛盾就非常严重。这个巴黎这个事情啊，你看我们在中国的人啊，真的来说是可以看得比较清楚。哎，我们不会像在纽约、在巴黎的人那样，就是绝对的，就我们的这个权利，这个以表达的起，这是人类至高无上的权利，我们必须誓死捍卫这个权利。但是我们也不会像那个穆斯林这样，就是为了他可以不择手段。对对对，当然这个是要谴责的，这肯定是、哎、这个肯定是要谴责的，但是也是值得思考的，就是这种文化的冲突、文明。值得思考就是我觉得每个人相信东西，他都把它。接着为您播出《健康新概念》。别人也有他的普世价值。对呀、啊，就客观上、主观上，你的是普世价值，客观上有不同。